太厉害，太厉害了！钢管舞大家有看过？有看过女生跳钢管舞？你没有看过男生跳钢管舞？而且是两位男老师在跳钢管舞。哇，太厉害了！两位老师好。哎呀，两位好，两位好，两位好。哇哇哇！两位好，两位好。观众朋友大饱眼福啦哈，对不对哈？而且今天我来找老师，绝对是找对的，可以好好来训练我的柔软度，也可以雕塑我的身材，像两位老师一样。好，这位是 Eric 老师，是啊，这位是怡燕老师，是哇，两个好。那两位跳钢管舞的这个资历有多少年了、啊？都差不多，大概三年多左右。大概才三年多啊？对，大概三年。你们不是从小就开始学舞的？没有没有，我们都是半路出家的。半路出家，对，你是真的去出家了？没有没有，不是那种出家，不是那种，对，是半路才去学钢管舞，才去学钢管舞，对。哦，一般都是女生跳钢管舞比较多啊，男生跳钢管舞国内有常见吗？有像你们非常稀少，很少吧？对，很少。你们搞不好是这个全台湾唯一的两位老师。应该不是啊，应该不是。不过至少大概一只手指头数得出来，算得出来不多。那两位老师，我今天就是要来雕塑身材的。希望能够朝型男迈进，好，不敢说很快达到您的标准，但我个人也是最近这半年来状况最好的时候，所以我觉得这个时候来讲找两位老师应该是很好的时间。好，没问题。那我们开始做个全身性的暖身，好，所以我们来用身体画圈，从这个位置到上面，然后用身体画一个顺着时钟的方向画圆，对了，加油，我们总共画四圈，可以吗？好，那我们转向左边，好，我们换左边。然后一样后脚，膝盖慢慢落地哦，然后脚背落地，一样把你的后脚膝盖弯起来。左手去摸它，对不对？左手去摸它，怎么可能？加油，抓到你的脚踝，来，脚来，真的已经可以抽筋了。爸爸，我们反向肩方向。不过冬天本来就真的蛮容易抽筋的，我们练习的时候也常常会抽筋。哎呦，我的妈呀！才刚暖身就要下课，白白是咱主喊阿奶体力差这么多。或许你们会怀疑阿亮，我跑来跳钢管只是为了效果，但是我告诉你，这个钢管舞已经不再是80年代那个西方夜总会中的情色表演哦。来讲点专业术语，你们才会相信我说的。以前钢管舞叫 pole dancing。But 现在它可是有个很健康的名字，叫做 Pole Fitness， 也就是钢管健身运动。这样你还敢说它色吗？哈哈，看看这两位老师的身材，也知道要练几块肌都可以，效果非常好的哩。虽然说大叔的筋骨顶扣扣，没办法跟小鲜肉比，但是为了前进百万俱乐部，我跟他拼了！暖身，刚刚我虽然做的不是非常的好，但是呢，对于这个钢管舞，个人是还颇有信心。感觉，亮哥，对不对？也看过、啊。亮哥，不好意思，你讲的哦，不是这样吗？钢管舞就是这样子吗？不是，我们让你看，什么是我们的钢管舞？钢管舞不一样。是，这个是，这个是老师故意下的。男生跳钢管舞是这样子的、啊，哎，是这样子的哦。这个是竞技体操吧？这个不是钢管舞吧？钢管舞就是这样子啊，这动作就是这样子。对，现在钢管舞已经发展成这种类似竞技体操的概念。哦，我们之后还是很有机会可以进到奥运的比赛项目里。这个很难哎、欸，这个就像有些人的背力要好到可以像那个像一个旗子一样像这样飘起来，对不对？是，你们是都可以办得到的。可以，可以，可以。哦，是是，所以我要对这根杆子多一点尊敬，对不对？那我先学怎么上去就好。好， okay. 不是像一般爬杆那样子吗？等这样上去就，哎、欸，这样就撑不住了、欸。不会啦，这个会让亮哥撑住的。所以待会呢，我会教亮哥这个一套小小的组合。好，第一个动作是三角顶。我现在刚好旁边哪个地方？嘿嘿，这个开玩笑，这个你第一个动作就来这么难，这个是开玩笑吧？这个。这不小心人会折到的、欸，你这里附近医院，医院离这里近不近？对不对？我跟老师报告一下，我看起来虽然年轻，但我已经是医疗保险吗？我有都有。好，来，我们就来上课吧，不要讲那么多。我们把四个看完，然后不行我就回家好了。太难了吧？这直接是第一个。对对对，好，这可能吧？可以了。真的可以吗？每个来学的都做得到。可以，双手稍微靠近一点，然后来头顶，好，去放到钢管上，很好，先往内走，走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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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脚给我，对，很好。来，往上很好，然后把人往上顶，让你的头可以离开地板，然后头要360度可以直转转。哎，很好，对，非常好。加油，我居然可以做到，感动的有点快流泪，居然可以做到这样的动作。你们相信吗？这居然只是基本动作，然后我就已经感动到要掉泪了。接下来这个叫什么？是装货的，简直叫我飙汗又飙泪啊！而且第二招都还没有 hold 住，就又来一招 back hold spin 后勾转。哎呦我的妈呀！不是说要敬老尊贤吗？这两位年轻人根本没在客气的，真不知道接下来还会有什么魔鬼训练。现在后悔来得及吗，导演？不过虽然才过了三招，我的确有感受到我的两条腿、臀部还有背部好像有比较紧实一点点呢，实在是太神奇了，杰克。而且老师还说，练钢管健身还可以抗衰老，因为跳钢管舞的时候，你会吸进大量的氧气，可以防止大脑萎缩，减少患老年痴呆症的几率。哦，哎，这个我需要，我需要。虽然说我50岁，他们25岁，但是所谓男人50最具魅力，体力可以再练，但是魅力只靠岁月累积才行。嘿嘿，来吧，有什么招式放马过来。双脚用力勾，在这个地方。到了之后呢，双手慢慢放松，往下坐。今天走一个阿弥陀佛，阿弥陀佛的路线，对，不太可能吧？这个，对，这是 Chinese。这里有个隐形的座位的感觉哦。对，有个隐形的座位，可以在这边喝茶、聊天、看报这样子。可能吗？手腕在一侧，手肘在中间，然后稍微低一点都没有关系。好，然后待会呢，你可以先踩住左脚，先试试看，把右脚往旁边勾。对，已经都快抽筋了，勾不住了，这里整个会滑下去。哎，它会有一点，它会有一点难，稍微把它撩起来一点点。可是你不一样，哎，你这比较粗哎，因为有茧，这里有长茧，有长茧，你这里也比较粗哎。对，你们都长茧，都用这边。哦，那我先回去让这个用菜瓜布刷刷，让它长茧。好，那我们先等它长茧再回来。什么 Chinese seat？ 开玩笑的吧 ？Speak Chinese， 我是 OK 啦。但好好的椅子你不坐，坐在钢管上面干嘛呢？哎呀，一向使命必达的阿亮，看来这个封号就要浪闲了。前面三招我勉勉强强还可以掏假波混过去，但最后这个腾空静坐的高难度动作，不要说我有自信，就算我敢挂波颈，你们也不信对吧？哎呀，最后到。到底阿亮有没有坐上去呢？就让我们继续看下去。嘿嘿，对于以上表演，宝杰你怎么说？不好就别说了。但不要小看台上这几秒钟哦，台下的练习可是皮破血流的啊。但我也算是有保住咱们大叔的颜面了，只是大叔志在参加，不在得奖，为国争光的事就留给年轻人去拼吧。看了这么久的腊肉，你们应该很腻了吧？阿亮，我也早就为大家安排好了国际级男性双人钢管舞表演，在台湾就算你想买票进场看也没得买，今天算你们赚到喽！好，废话不多说，让我们热烈掌声欢迎Ian和 Eric 的国际级演出。我
看了 Eric 和 Ian 的表演，你对钢管舞是不是有不一样的想法呢？在传统的印象中，钢管舞属于女性，属于夜晚，属于性工作者，还带着种种禁忌。但舞蹈就是舞蹈，艺术就是艺术，没有分男性女性，做任何事情性别也不应该轻易被定型，只要心不受限，就能超越极限。嘿嘿，是不是觉得不过瘾呢？来来来，赶快按下小铃铛，订阅在台湾的故事，就会收到阿亮最新的影片哦。